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奇哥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从美国亚马逊海淘回来的 Snow Peak 雪峰的焚火台的大号套装。整个套装有配套的一个帆布口袋，整个所有的配件都会在这里面。这个是最底下的一个垫板，它黑色的垫板。这块是我们的主体，这个篝火。如果大家只是在户外做一些夜晚的篝火，其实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里边去放我们的木块，然后就可以很好的去享受一个篝火的夜晚。那当然，如果说你要让它来做一些烧烤，这个大号的套餐里面也是有这样的一个烧烤架。烧烤架上面有几个不同高度，可以根据你自己的需要来去设计。就架好了。然后大号套装里面还配了这样的一个烧烤网，是不是就很方便的可以开始做 BBQ 的烧烤了？